钱是小七辛苦挣的，空调也是他心疼我买的，钱是我和奶奶的，我不会和你们分的。好你个白眼狼，你以后不许来，回你自己家去。妈，以后我给你拍视频。怎么阿七还发我们的视频啊？你奶奶是我妈，你拍我妈挣的钱得跟你一起分。你奶是我大姨，我也有份。哼，让你们欺负奶奶，接受网友的制裁吧！哼，你们两个给我滚出去！妈，你看大哥，没错，老大，把他们俩赶走，快滚！哎，不知道奶奶那边怎么样？你们好，我是阿七的奶奶。奶奶？每天给我拍视频的是我们家小七，小七是好孩子啊，每天放学都来陪我，给我买好吃的，还给我买了那个又静音又省电的科隆空调，让我老人家夏天也能睡个好觉，还花不了几个电费。感谢你们不嫌弃我老太婆，希望你们能一直支持我们小七。奶奶，谢谢你。